你有没有后悔和我分开？哪怕一瞬间。宅子和田产是你应得的，元儿也有了身孕，科儿也留给你了。我与苏云奇乃是少年夫妻，从籍籍无名的苏家庶子到风光无限的侯爷，我赔上了自己10载青春。18岁那年，得了我应允的苏云奇，开心的像是捡到了这世上最珍贵的宝贝。他说：什么荣华富贵功名利禄我都不要，我苏云奇此生唯一的愿望就是娶沈娇娇过门。28岁这年，那个曾满心满眼都是我的少年郎站在我的对立面，拥着他的心上人。他说：你没了夫君还有家产，可他腹中的孩子不能没有父亲。苏云奇，待我如初，很难吗？娇娇，算我对不起你。苏宅好大，大到空旷的可怕。苏宅又很小，小到每个角落都充斥着我们曾经相爱的场景。想起他睡在我身边，搂着我和科儿一遍又一遍地告诉我他有多爱我。想起我跟父母借钱助他白手起家，想起婚后许久我什么都不用做，只等着他回家为我洗手做羹汤，亲我吻我。我始终困顿，为何年少情深也会走到一拍两散？嬷嬷，你说为什么？感情之事哪有那么多为什么？夫人是聪明人，不爱了就是不爱了。是啊，人都善变，感情也是个说不清楚的。思绪混乱的夜，我做了一个梦，梦到18岁的苏云奇满眼心疼地告诉我：娇娇，别原谅我，不爱你的我不是我。世间已落许多关爱，繁华和寂寥。人生得意须尽欢，喝完全部都忘掉。有没有一种可能，姐姐需要的不是酒，是我？月余未见，姐姐似乎又清简了不少。你是说沈娇娇背着我去找男人？侯爷大病初愈，大夫说了，切忌动怒啊！好你个沈娇娇，哥把你揣兜里，你把哥揣沟里啊！今天不把那个野男人大卸8块，我就不姓苏。人生不过3万天，快活几天是几天。姐姐貌若天仙，定是与天地同寿，与日月同光，何止3万天？沈娇娇，你真是长本事了，趁着我睡着偷跑来这种地方寻花问柳。苏云起，你来这里做什么？我们只是冷战，你居然就抛夫弃妇离家出走。沈娇娇，你根本就是不喜欢我。苏云起，半年前我们和离了，你提的。什么和离？你忘了吗？半年前我死缠烂打才把你追到手。哦，娇娇莫不是暗示我想嫁给我？不好了，夫人，侯爷似乎失忆了。你的意思是，你只依稀记得自己摔下了马，醒来之后记忆就停留在了18岁。好消息！一觉醒来，我的记忆停留在了18岁。我看到28岁的我事业有成，家财万贯，还娶到了梦寐以求的心上人。坏消息，心上人不爱我了。这失忆还蛮好玩的，像画本子里说的穿越。我就说我心里只有你一个人吧。你看，后来我真的娶了你做老婆。苏云起，你的心上人不止我一个，覆水难收，和离是你提的，不管你是18还是28，也不管你究竟是真失忆还是套路，这里是沈家，请你离开。娇娇，什么情况？别管我呀！
这半年来，我眼瞧着夫人夜不安枕，食不知味，夫人很想他，又为何要推开他？我虽一时半会儿还放不下这段拉扯了10年的感情，但也绝不重蹈覆辙。明知结果的事，我又何必明知山有我？偏向虎身行。说什么我会爱上别人？怎么可能？沈娇娇，你休想趁我失忆捉弄我！我的屁股！我说了，这里不欢迎你。是爹爹回来了吗？爹爹这是愿意陪科儿了吗？我勒个青天大老爷！我跟娇娇造出来的小孩都这么大了。美娇娘，小妙，谁的一辈子我不说。想要爹爹陪，那得先问问你娘亲。娘亲，爹爹可以留下陪我吗？求你了！爹爹，你看，这些虫子屁股会发光。这是萤火虫，以捕食蜗牛等害虫为生，能帮助田家减少病虫害，只是寿命短暂。那萤火虫是好虫，死了以后会上天堂的。科二懂得可真多。是谁告诉你天堂这一说的？是娘亲。查过了，侯爷意外坠马是真，昏迷半月后醒来第一时间就是去甜水巷找夫人也是真，这失忆不像是演的。老天，这是无聊男人寻开心啊！他那怀了孕的小情人说不定还不知道呢。北市的商铺转手了吗？急售压价，若能等上些时日。钱我有，但时间不多。今天是什么日子？今天是花灯节，为求得来年我们一家3口依旧团团圆圆、平安幸福，该去河边祭河神放花灯了。娘亲，科儿想和爹爹娘亲一起去放花灯。爹爹，你等等我去将科儿拦下。去年花灯节为着他不在，科儿病中哭闹了半夜。罢了。我希望苏云启能和他心爱的娇娇长长久久，永远不分开。那，瞧你闷闷不乐一天了，告诉我，谁敢惹我的宝贝娇娇？看我不打得他满地找牙！这双熟悉的眼，我许久不曾瞧见他含笑的样子。怎么样，甜吗？你不是也有？我想吃你的。我把心事都写进夜色，就让月光温柔轻轻地诉说。还是娇娇的更甜。醉着的听着是我，听故事变成了幻真。娇娇，你打我做什么？苏云启，我早不喜欢糖葫芦了。可我记得娇娇最喜欢糖葫芦了呀。哪有男人送女人糖葫芦的啊？鲜花赠美人，但娇娇是个小馋猫，最喜欢糖葫芦了呀。我怀疑你在说我贪吃，并且我有证据。糖葫芦我收了，但本大美人贪心，还想要鲜花？早准备了。什么荣华富贵、功名利禄，我都不要。我苏云启此生唯一的愿望就是娶沈娇娇过门。沈娇娇，你愿不愿意嫁给我，做我的妻？我愿意。18岁的沈娇娇是喜欢糖葫芦，可28岁的她不喜欢。不喜欢糖葫芦，也不喜欢我了吗？苏云启，你摔坏了脑袋就去求医问药，我真的没空陪你闹了。科儿，我们走。娇娇，今日花灯节，该阖家团圆的，
是，节日本该阖家团圆的，可也是去年的花灯节，科尔生病高热不退，我背着他四处求医，一筹莫展，你却在同你的温香艳遇婉转温存。苏云起，你失去记忆，忘了自己做过的龌龊事，我都记得。失忆前你决然选择了外面的女人，就不要再来打扰我的生活。这怎么可能？我怎么会选择外面的女人？我绝不可能会这么做。呀，女儿没本事查出害死你们的真凶，自己的生活更是过得一塌糊涂。是女儿不孝，但依旧恳请爹娘在天之灵保佑你们的外孙，我的科儿能一辈子平安顺遂，喜乐无忧。也是这样一个下雨天，我与苏云起初相识。地寿分明，尊卑有别。说什么豁出去一切要帮大哥踏平官场路，糟老头子根本不管我死活，我就不是你的儿子了吗？条条大路通罗马，小公子官场不济，不如弃官从商。小心借酒浇愁，愁更愁。方才还倾盆大雨，雨来雨停了。思念一杀，万古离人家。后来才知道，初相遇时他便对我一见钟情，而后为了见我，他编了数不清的借口。这首诗词我不通，家家富有诗书，教教我。你说你教了我那么多次，我怎么就用不明白这算盘呢？我娘做的桃花酥饼，我早撑圆了肚子无福消受，不如你替我分担分担。哎，快闻闻，可香了。日久真的可以生情，18岁少年的一腔炙热点燃了我懵懂的心。于是我不在意他庶子的身份，也不顾爹娘的反对。花前月下，我们对天起誓，相思相望不相负，一生一世一双人。风潇洒，依旧开一把桃花。思念一杀，万古离人家。不被爱的才是第三者。沈娇娇，侯夫人的位置坐了10年，如今也该换我了。夫人又做噩梦了。可誓言只在当时作数。我终究还是负的。或许18岁的他也不会原谅28岁自己的所作所为吧。嬷嬷，娇娇说我为了别的女人不惜净身出户，是真的吗？唉，侯爷落座，且听老奴娓娓道来吧。娘亲，我想洗几个桃子供给外祖。娘亲不能一辈子陪在科儿身边，科儿长大了，洗桃子这样的小事是时候学着去做了。娘亲不在科儿身边，是要去哪里呢？去哪里，娘亲暂时还没想好的。娘亲可以去天堂，娘亲跟我说过，外祖父外祖母去了天堂，这样娘亲就能见到他们啦。童言无忌，您千万别往心里去。科儿最棒，什么事情都会做，去洗桃子吧。它是我身上掉下来的肉，我怎舍得怪罪他。对了，陈大夫的叮嘱只有你我知晓，暂且不必告诉任何人，包括侯爷。
半年前他绝情离去以后，就无权再过问任何与我相关之事。合格的前夫就该像死了一样，是他逾矩。苏云起，你对不起18岁的自己，更对不起他沈娇娇。花灯节一别，侯爷已经1个月没来找夫人了。听侯府上的杂役说，侯爷自打从花嬷嬷处得知了他真的为了那女人狠心与夫人和离，便整日里将自己关在房间里不吃不喝的。他的事不必再说与我听，都过去了。侯爷现在的记忆正停留在最爱夫人的时候。夫人真的不打算给侯爷一次机会？我给他机会，谁会给我？有钱有闲没夫君的好日子啊，我还没过够呢。走啊，小桃。走去哪里？享受生活。夫人多花点，日后留给科儿的就会少一点。前夫哥把全部财产都留给了我，多花一点怎么了？倒是这大包小裹的重死了。浪子回头金不换，一时疏忽弄丢的东西重新找回来便是了。失言而非，背信弃义，忘恩负义，娇娇不会再原谅我了。若想不留遗憾，就当拼尽全力，缘为天定，份在人为。侯爷，难得夫妻是少年啊！太阳好大，包袱好重啊！少抱怨几句，快些走吧。娇娇虚我。哼，跪求上天赐予我们一个好心的大力士。娇娇，我力气大，我来帮你。不用，好狗不挡路，滚开。这梨花簪啊，今年最是时兴，夫人好眼光。知错就改，老天爷叫你遭遇事故，将记忆暂停在了18岁，就是在给你重新来过的机会。嬷嬷说的对。老板，就这个吧。什么单还要娇娇亲自买？我来。阴魂不散。当真6月的天，孩子的脸，这天说变就变。这雨一时半会儿怕是停不了，我送你回家。你跟踪我！娇娇，我知道我见异思迁对不住你，嬷嬷都告诉我了，虽然我不记得，更不愿相信我竟然会爱上别人。我苏云起这辈子居然会爱上沈娇娇以外的女人，但正是因为我做错了事，我想要弥补我的过错。苏云起，我不想看见你。娇娇，给我个机会，一日夫妻百日恩，你同我终归还是有些情分的，不是吗？往后余生，我愿10倍、20倍来补偿你，好吗？缘起而去，缘去而散，我不需要你的补偿，也懒得怪你。我和科儿在母家沈宅过得很好，请你不要再来招惹我。我不会放弃，我不相信你对我一点感情都没有。娇娇，你明明应该很爱很爱我的。想必嬷嬷告诉你，半年前你为了别的女人，不惜放弃家产与我和离。那女人是相府嫡女，珠圆玉润，堪称国色。或许这天下男人个个都是3妻4妾，朝秦暮楚，但侯爷既在夫人爹娘遭人暗害，濒死之际发过毒誓，就该遵守诺言。侯爷离开的这半年里，夫人究竟如何伤心欲绝，苦不堪言，老奴是看在眼里，疼在心里的。可嬷嬷还说，我离开的这半年里，你很难过。我难过不是为你，那你为何又隔三差五去那甜水巷，找那些个上不得台面的东西一同饮酒消遣？难道不是因为他们眉眼之间皆有几分相似于我？苏云起，从前我不知道你居然这般自恋，
可嬷嬷还说，从你第一次发现我与那相府嫡女有染之后，曾一度痛不欲生，伤心欲绝。苏云起，你是不是恨不得把我曾经对你的爱当做炫耀的资本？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只是不想和你分开。我打心眼里觉得，我苏云起估计是上辈子烧了高香，祖坟冒青烟才遇到了你沈娇娇。我不想因为我的一丝失误，这辈子就痛失所爱。我知道我这样做很自私，但是我还是想求你给我一个改过自新的机会。18岁，与其非要纠缠，今日我就把话说清楚。你走后的那段时间，大抵是我人生的最低谷，如之地。你能明白吗？我许久都想不通，为什么从前那么爱我的你会狠心抛弃我？可是真正接受了你移情别恋的事实后，我就想明白，你也没做错什么，你甚至把一切家产和科儿都留给了我，你只是不爱我。苏云起，你方才说的伤心欲绝、痛不欲生，我都熬过去了。现在我有钱有闲有孩子，很快活，不要再来打扰我。别跟着我！我说了，以往的过错无需弥补。你我之间，长此有天便是最好的结果。娇娇，我偏眼望穿，是我属于你亏欠。我手牵思念已娇娇，我永远无法原谅28岁的自己带给你的伤害。我对不起18岁的自己，对不起你。恍然间，虚拟初见的画面又浮现，相遇哪怕远见。沈娇娇，都是因为你，害我失去爱人，家破人亡，我杀了你！娇娇，随前那一抹清风，带着风漂泊深海中，我曾有人岁月有一场爱动。娇娇，我本来是死都不行，我有生之年只会舍得抛弃。也好，这一切本该是我欠你的。为什么要替我道歉？苏云起，你好歹毒的心！明明做错事的人是你，你想要我愧疚一辈子吗？娇娇，就当是花言绑架了我的身体，还弄丢了我心爱的女孩。就当28岁那个抛弃妻子的苏云起不是我。娇娇，如果有来世，你能不能重新爱我一次？你不准死，苏云起！如果有来世，我一定不会再做让你伤心、顺势这一场踏进河水，数多少离合远去，停在他肩头如蝴蝶起歇。他越过了光坚硬的窗贴，只为抚去我发间落雪。我惊觉今生相逢，是奔赴宿命之约，天地颠倒，余生换一夜。唯愿相思愁，指尖红线缠绕过千千结。愿与他做满天星月，不作别。夫人日日这样熬，只怕是等不到侯爷醒来，夫人就先病倒了。你说他会醒来吗？他什么时候才会醒来呢？是我的错，
都是为了我，他做的一切都是为了我。小桃，你说他怎么就瞒得那样紧呢？云奇，你竟然情愿为了他去死吗？我思云儿，生不得与心爱之人同寝，死也要与他共眠。云奇，我来陪你了。我惊觉今生相逢是奔赴宿命之约。昨日来朕忙于清理朝堂贼党，而今日前来是替苏侯告知你实情。朕早知陈相陵和八王爷意图谋反，却苦于不得正务，偶然得知丞相那老贼的女儿思云儿对苏侯一见倾心，苏侯是替朕做事。你是说他从不曾背叛过我？苏侯与夫人伉俪情深，本不愿接旨，只是听内夜共同议事的大臣说起，夫人父母双亲的死与相府脱不了干系以后，当机立断便应了陛下的旨意。可他那时明明怀了身孕，是太医院新制的假孕药，苏侯不曾做出逾矩之事，他此刻依旧是处子之身。为什么现在才告诉我？为什么现在才告诉我？成功拿到证据交予陛下后，苏侯快马加鞭，欲早些告诉夫人真相。他是在回家途中坠马失忆的。那时我还不曾回神差，他就混在侯府门口。我与真相本不过几步之遥，他曾几次三番说过他爱我，绝对不可能抛下我。说什么我会爱上别人？怎么可能？沈娇娇，你休想趁我失忆捉弄我！这怎么可能？我怎么会选择外面的女人？我绝不可能会这么做。娇娇，我知道我见异思迁对不住你，嬷嬷都告诉我了，虽然我不记得，更不愿相信我竟然会爱上别人。我苏云起这辈子居然会爱上沈娇娇以外的女人，但正是因为我做错了事，我想要弥补我的过错。娇娇，我本来是死都不信我有生之年居然会舍得抛弃你，现在好了，我或许真的要死了。也好，这一切本该是我欠你的。是我不好，不曾真正信任于他。夫人别这样说，谁都没有上天视角。侯爷一心为上奉命行事，不曾泄露，侯爷没错。夫人蒙在鼓里不想原谅侯爷也没错。要怪只怪天意弄人，侯爷偏偏就在家门口遭遇意外失了忆，而圣上偏偏又在侯爷为夫人挡下那一剑昏了以后，才带着真相姗姗来迟。司云儿那剑偏于心脏两分，虽为一剑致命，却叫苏云起躺了大半年。守在他身边，瞧着他熟睡的面庞，叫我回忆起了我们相爱的时光。我也学着他从前用心待我的样子。春天，我亲手采摘新鲜的花朵，放在他的床头；夏日，我手摇扇子为他驱散炎热；秋夜，我们共同聆听窗外的虫鸣。而到了冬，夫人快看，侯爷手指动了。我睡了多久？苏云起，我以为你不会再醒来，我以为你要死了。小娇，什么都别说，什么都不必说，我原谅你了。
早知道挨一刀你就能原谅我，我早点挨这一刀好了。不许你胡说！说能疼你了吗？疼。伤口疼吗？我去叫大夫来。伤口不疼，心疼。看你落泪，人家心疼。这种时候哪有寻开心？娇娇，抱抱，我想要一个温暖的抱抱。现在好了吗？还是疼，或许大概也许还要一个亲亲才能好。娇娇，我发誓，此生唯一一次，若敢再犯，我就死不瞑目，死无全尸，死不足惜。你从来都没有抛下我，不要再继续责怪自己了。这话什么意思啊？阿奇，我陪你一起找回你丢失的记忆吧。一梳梳到尾，二梳白发齐眉，三梳比翼双飞。我以前也经常给你梳头吗？你不仅会给我梳头，你手上的这把木梳也是你20多岁时亲自雕刻赠予我的呢。20多岁的男人都老了，哪像18岁身强体健？挑个木梳有什么难的？我也会。怎么，自己的醋都吃？还有，你只是记忆停留在了18岁，你这副身体28岁我也身体强健，不信你试试。天下若水三千，唯有你最甜，千帆只是你笑颜，徐徐将风拂面，一山云千阙，凛凛沈娇娇，我有狐臭吗？让我闻闻，是我喜欢的檀香味，你很香。很香，你离我那么远，离我那么远，我怎么让你感受我这副28岁依旧强健的身体？衣不解带守了你多日，甚是疲累。今晚睡素的。觉睡素的，饭也吃素的。娇娇，你快睁开眼睛看看，我这张小俊脸是不是都吃绿了？荤腥不利于伤口恢复，也为了节省开销，接下来一段时间都吃素。我陪你。好娇娇，老婆侯夫人，我们破产了吗？没有啊，我们现在很富有，准确来说，我很富有。那请问这位富婆为什么要节省开销？忆苦思甜。可我怎么感觉我的娇娇近来面色有几分憔悴呢？哪有的事，许是你老眼昏花，看错了。帮失忆的人重拾回忆绝非易事，1年间我请了不计其数的郎中，几乎使出了浑身解数。仙脂坊的口脂织的真是不错，轻轻一擦就能盖起我的唇色。大夫叮嘱了多次，病中之人不宜上妆的。我只是想要他记住我美丽的样子。爹，科儿跑不动了。午饭过后，你又偷吃了一个酱肘子，2个腌鸭掌，3个糖葫芦，不多锻炼锻炼，小心吃成小胖子。那是因为爹爹亲手做的饭菜太好吃了，科儿忍不住偷吃呀。就你嘴甜，那先休息一会儿，一会儿爹爹再陪你一起跑。我记得从前，他也是这般体贴细致的照顾我，把我宠得像个孩子。我记得出内侍以前，侯爷与夫人从来都是夫妻恩爱，密不可分的。于国，他是忠心的好臣子；于家，他是个好夫君、好父亲。有他，有科儿，还有一心为我的小桃，我也算此生无憾。夫人，还是先把药喝了吧，凉了更苦。
小桃，麻药到了吧？可是陈大夫叮嘱自己的身子，我自己知道。小桃，我没多少时间了。回沈府的那条路，我们一起走了太多次，那是最后的希望了，或许能回忆起些什么吧。1年前大夫说要多带你去到曾经去过的地方，做曾经做过的事，见旧时的人，假以时日就能唤醒你丢失掉的记忆。这段时间我脑袋里经常会闪现出一些零碎的画面，多亏了娇娇的相助，我肯定会很快就能想起来了。若是没我呢？娇娇说什么呢？怎么会没你呢？我说过我不会抛弃你的。怎么只许你抛弃我？万一我准备抛弃你呢？你要是抛弃我，不管你找谁，我见一个打一个。其实帮你回忆，只是想让你想起你为我做过的事。你和思云儿只是演戏。娇娇不是早就告诉我了，我都记着呢。可我知道，倘若不能亲自想起，思云儿都会是你心中的一根刺。我不希望你为此苛责自己。我只是不理解，我为什么要瞒着你？我不敢想象你误以为我不爱你的那个瞬间，你究竟会有多难过，多失落。人们都说，年少的爱和年长的爱不同，年少的爱是无所顾忌，毫无保留，而年长的爱是温柔细腻，成熟稳重。28岁的你和18岁的你一样，都很爱我，而且我很感激上苍将这么爱我的你赐予我，只是我们能在一起的时间不多。娇娇，你今天说话怎么怪怪的？这条路你曾走过很多遍，来找我约会时要走，上我家提亲时要走，接耍箱子回娘家的我还要走。就是这条路让我遇见了你，遇见了温暖的你。惊鸿一瞥，情窦初开，一往而深。娇娇，你知道吗？我真的好爱好爱你。时间过得太快了，快到感觉我们之间发生的一切还近在眼前。我还记得刚同你在一起时，我还是个爱耍小性子的姑娘。那时你忙着经商，焦头烂额，恨不得分身，可但凡抽出空子，都会绞尽脑汁变着法子哄我开心。你精心挑选的珠花，扎破手指才制作出的花灯，雕刻许久的木梳，亲自下厨做出来的饭菜。婚后多年，也待我始终如一，几乎将我宠成了这世上最幸福的女人。我的娇娇出身非凡，可是风光明媚的皇商之女。为了光明正大的站在你身边，我愿意120分的努力。娇娇，我始终都记得第一次见你，皎洁的月光尽数倾洒在你身上，你活脱脱的就像是个下凡的仙子。那时我满脑子都是想靠近你的想法。那时我就在想，如果我与你之间的距离有100步，那我一定要先走90步奔向你。娇娇，你是哭了吗？你已经坚定不移地朝我走了90步，余下的10步我来走。娇娇，你究竟准备说什么？条条大路通罗马，小公子官场不济，不如弃官从商。小心借酒浇愁，愁更愁。什么荣华富贵、功名利禄，我都不要。我苏云奇此生唯一的愿望就是娶沈娇娇过门。沈娇娇，你愿不愿意嫁给我，做我的妻？我愿意。相思相望不相负，一生一世一双人。一书书到尾，二书白发齐眉，三书比翼双飞。阿喜竟会说女子的发髻。那
还有我亲手给娇娇雕的木梳呢。我方才走进的沐浴馆，浑身上下可都是娇娇喜欢的檀味。白天带孩子好累啊，今晚睡素的。六，我从爹娘手里借来的钱不多，即日起我们要节省开支，多吃便宜的素菜。娇娇，有你是我的福气，有朝一日我一定会让娇娇过上锦衣玉食的富足生活。原来这一切都发生了。七，你有没有后悔和我分开？哪怕一瞬间。宅子和田产是你应得的，袁二爷有身份，科儿也留给你。微臣斗胆，绝不愿做背叛夫人之事。据我所知，尊夫人双亲的死与相府脱不了干系。微臣此行定不辱陛下之命。事关朝政，苏侯该当首辅。就将军，我想起来了，我想起来了。阿七，如果有来生，一定要再爱我一次。怎么回事？娇娇，发生了什么？你怎么了？你离开侯府的第3天，陈大夫替我把了脉。夫人早年陪着侯爷打点生意，不分昼夜吃了不少苦，亏虚了这身子，一直没补回来。如今遭此一事，更是气血大伤。陈大夫这话什么意思？老身开了一张方子，夫人若能日日照方调理，也只可保夫人2年有余。娇娇，不能死，你不能死！礼尚往来，你瞒我一次，我也瞒你一次。可我是有苦衷的。老天爷是真的喜欢捉弄你，一次误会就能将相恋10年的爱人分开，一次意外就能将事情的真相掩盖起来。我们之间的阴差阳错已有太多，看着你开心的脸，我不忍心告诉你。娇娇，都是我的错，我不该接下那个人，不该跟别的女人有瓜葛，都是我的错。我茫然遇见了彼此，是何其的幸运，不怪你，我也不许再责怪自己，你是为了照顾好我们的和好，替我好好娇娇！侯爷节哀。生命的最后一刻，他还在想办法帮我寻找失去的回忆。他每走一步，我就多一起一些；每走一步，心离死亡更近了。娘亲，那日侯爷绝情与夫人和离，夫人哭得肝肠寸断，偏偏又得知自己命数将尽。夫人说，父母之爱子，则为之计深远。所以夫人虽然夜夜买醉伤心流泪，也在清醒的时候思考了科儿日后的路。这些都是从前夫人教我变卖家产换得的银票。
夫人临终前交代过，让我务必亲手交到侯爷手中。他可还有其他交代？夫人说，人活一世几十年，得一真心爱人不容易。她很庆幸被侯爷始终如一、毫无保留的爱过。从前之事各有难处，要怪只能怪天意弄人，还请侯爷余生都不要自责。夫人还说，侯爷是个不可多得的好夫君、好父亲。若是侯爷不能带夫人陪着克儿好好成长，夫人会在天上诅咒你，下半辈子都遇不到爱你的人，孤独终老。爹爹，人死了会去什么地方？天堂。那天堂里会有萤火虫吗？克儿忘了吗？萤火虫是好虫，会去天堂的。太好了，那娘亲也能看到这么漂亮的萤火虫了。阿七，如果有来生，一定要再爱我一次。如果有来生，我依旧爱你，江娇。我佛在上，信女愿用我爹单身10年，换我3天内变美变瘦。呀，平时不努力，临时抱佛脚，按照你1天炫8顿的频率，佛祖恐怕也是无能为力啊。爹爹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来看看你是不是又偷偷跟咱们家斜对门那个小公子哥约会？你怎么知道？哎呀，女大不中留啊。不过偷偷告诉你啊，当年你娘也是18岁被我拐走的。没个正形，你就应该找个母老虎管着你啊！昨天沈叔叔给你介绍那个又黄了。这个世上除了你娘，没人配得上你爹。你难道真想一辈子孤独终老啊？你娘在天上看着呢，我可不着。10年了，我娘早投胎去大富大贵之家享福去了，哪有功夫在天上看你？什么人？如果我说我就是你娘投的胎，你信吗？抱歉，我太久没吃饭了，方才我在这神香端详了你们许久，瞧着衣着打扮像是大户人家。喂，我愿意给你当老婆，你能收留了我，给我口饭吃吗？爹，你小老婆问你话呢。你原本家住何处？可知自己姓甚名谁？爹娘死了，我也记不清家在何处啦。不过我记得我姓沈，名娇娇。